晒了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哦，แรงอ่ะ。对，我们走这边，这边很刺激，这边。走进去，绕回一个圈，我们再走。啊。绕圈，绕回去，走那边你绕先，这边绕回去，走回这条链，这里。啊，走。OK， 继续走先。不要走这样快啊！前面有个峡，它很像一下高上来的，要小心啊！这样就绕过来。没有走过这边啊，我们走是另外一条路径。这里也是有的玩。哇，这够烂了！shit แรงอ่ะ小心啊！这边小心，这边小心。啊？可以下吗？可以啊。这样。走旁边，走旁边。OK， let's go， 这边就要出回去啊。有那边，要走多一次嘛？不要，现在回了啊？不要再走了啊？下。啊。厉害！啊？上哪里？这里。
可以吗？很肮脏过去。还要进吗？休息一下，等下再进过。所以你不要进那边啦，你不要下去玩呢。下去这边可以去哦，我带你。我们 shortcut， 我们直接走下去。来，我带你去飞吗？这里。这边进，这边下去，你去先。No entrance 呢，他这边写。在那个对面有车来，你就过去了。那2个人。没有，他们2个人走那边了。是，等一下他这里出来。他走那边吗？这边。他可以出这里的吗？分分钟。不可以的，他走那边，你走这边走不了。来了。嗨。去啊！不通了。我走先下，你走先。阿发哥，这里没有走里面了。这边有的飞吗？你右蹬回来，我等你。来，这边阿发哥，我们右蹬上来。鸡敢飞哦！走，右蹬。我们右蹬上去。啊！哇，肮脏哦，整阵。好飞，那边直接斜山了。是啊，后面有人啊。你那边斜山那个我敢飞，这个我不敢飞啊，前面这个。啊？走错了，没看到真的几肮脏，你看背后，走，我带你去看啊，这里。哇，不可以，这个不可以。等，hold住。我要走这边。我不敢飞那个，我飞后面的。
胶，我没有漂亮，你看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瞧。哎呦！再来一次我没录到。哎呀！啊！哎呀！哦，我比你。黄妹，里面一流哦，你切，没有那流酱，这上次很干净了。哇，今天说话直接，你进到去一个地方，它直接沉下去哦，一直踩啊，一直碰泥了。